您不能不知道来关心，屏东出现 Delta 病毒群聚事件。那么日前呢，有专家说，感染印度 Delta 病毒之后，会出现两痛一水，也就是头痛、喉咙痛，还有流鼻水的症状，不同于英国变异株。那么对此，指挥中心引用了英国还有新加坡的资料来比较这两种变异株的差别。资料显示，两者的临床表征都是以发烧还有咳嗽为最大宗，没有太大的差异。不过，印度变异株的家户传播率12%，远高过于英国变异株的8.6%。但只要民众施打疫苗，不论是对轻症或住院的保护力，都能有不错的效果。让各国疫情再起的印度 Delta 变种病毒，如今也入侵台湾社区。日前有专家说，感染 Delta 病毒后会出现两痛一水，也就是头痛、喉咙痛、流鼻水的症状，不同于英国变异株。对此，指挥中心搬出英国和新加坡的报道来解释：发烧、咳嗽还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临床表现啊，临床表现上并没有太大的不一样哈，所以我们监测的还是主要这些有这些症状的表现的呼吸道症状表现的民众哈，还是应该尽快的就出来做筛检。指挥中心参考英国和新加坡的研究资料，无论是英国还是印度变异株，染疫后的主要症状都以发烧、咳嗽和喉咙痛为最大宗。而印度变异株的确比英国变种病毒株有多40%到60%的传播力。至于在家户传播率的部分，印度变异株也高达12%。但对于轻症患者打1剂疫苗后，面对英国变种病毒株有50%的保护力，但对于 Delta 病毒只有33%的保护力。不过，只要打2剂疫苗，保护力就可以上升，在住院保护力方面也一样有效果。不过，针对英国的报道，指挥中心表示，是英国民众利用 App 自主上网通报的症状，因此完整性并不清楚。我们也并没有说英国的就一定就不值得我们参考，我没有这样的意思哈。那所以在只是也提供给大家多一点一个讯息，那各方面的资料我们就多参考一些。强调各方资料都会作为参考，只是印度 Delta 变异株的传播率不得轻忽，台湾能否全身而退，各界都在关注。记者曾报道。